五，自己看。自己。对。呀。咪飞很紧张。压力好大。不要紧张。我都已经连输两场了。对啊。他都不紧张了。我是别人，反正别人的钱。替别人紧张。开门哈。好的，决战北风北19800的奖金，我们先看一下咪飞的牌。哼，奶神，杀杀杀！咪飞出菜吓吓他。小鸟，棒叫嘎吉，棒叫嘎吉。可以看牌哈，不用那个。摸到这支真正是水，九。打这个吗？二条。四条。九饼。九饼。盯得好。他自己也有。这个牌。一万，他不要三条，三条，你也三条啊？是的，盯得紧，说的是好。哎。三万，该吃的了，这牌要吃了。来，嘿，吃一张，好。啊，九饼不要。碰一下，吃一张。才一二饼，还有这种牌，来，你应该不要七条。我错了。不错，三饼啊，怎么才一二饼啊？六饼。应该不要，五万。人生啊，八饼，应该不要，九万，七张啊，八万，一万。我八万啊，花来啦！我不换牌了。七万。哎呀，摔跤了我。他赢了啦。怎么啦？你这摸到了。啊，给我差七万，估到七万，七万，七万，七万。哦，是七万。对啊，先二万跟班。没事啦，我们有招呼，没事，你有位置，我们要守住一把了。他刚刚那个丢错，不然他就要不然他就糊了是吧？他会前面统他六七八吧，是不是？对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对，还有早期还有酒啊。好了，来了，谢谢咪飞。好了，没关系，为你还有机会。对啊，对啊，好不好？来来，哎。我们花莲来的他比较辛苦啊，所以给他赚到四万多，那我们要守住一把，这个节目才可以做得长久。留个面子给奶哥。好吧，那你们两个就一起回桃园了。可以，有个伴，好不好？